大家好，今天是3月22号，现在是中午的时间。我现在呢是在乌兰霍特火车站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呢我们要回江苏徐州了。在这乌兰霍特这个活呢干完了。早上在1个月前呢来的时候呢买了辆自行车，现在呢自行车就在那里，我也没买，就骑着带着行李来了。给大家说一件事，有住在这个乌兰霍特这附近的呢，就住在这个火车站附近，如果需要自行车的呢，就来这个地方骑就行了。我这个自行车呢，看看就放到这儿了。还得个飞鸽自行车，卖了吧？估计现在骑自行车人也少了，就还得个飞鸽自行车带折叠式的。现在上面都是有点脏不假，擦啥也透干净。它这个名牌上飞鸽自行车，这钥匙呢，配套的钥匙看到没有？配套的。然后呢，谁要需要这个附近有需要的呢，就来切了。我这个我就锁在这个地方。我这个钥匙呢就放在这个车座子底下，放在这个车座下面。我用那个绳呢给系上了啊。有这附近的朋友，此话就如果呢你有骑的呢，给我拍个照片，艾特我一下，我也知道这个车现在对它有价值了，是吧？这些老些废车的，反正不知道谁的，反正这是我刚起来的，带着行李来的。然后呢，回家了，这车也不卖了，谁需要的就附近谁需要的谁来骑吧。擦其实也透干净，行。在这个乌兰霍特工作了1个多月，这乌兰霍特人也比较热情，非常热情的。所以呢，为了那个，就这个自行车免费让大家送给大家了，免费送给需要骑自行车人了。乘车走了，回我们老家徐州乌兰霍特的朋友们，拜拜。